小就怕下雨。为什么？因为下雨它会打雷。1米78的个子，你害怕打雷？我都没说我害怕打雷。之前我也跟你说过，因为我是单亲家庭嘛，小时候就是，一打雷，我妈就会很害怕，就会大叫。有时候半夜的时候，我老感觉出什么事儿，久而久之，只要一打雷，我就有点阴影。之前给她打电话吧，她每次都还象征性的安慰我一下。就最近这段时间，一给打电话，要不就挂了，要不就睡觉。就直接不搭理我，我感觉他确实是变态多了。哎，你也不想想自己是怎么给我要的？八字解读人生，风水改变命运。大家好，居士从业风水26年，很多人通过我的调节都获得了巨大成功。针对八字测算、风水布局、命理分析、事业财运、感情婚姻有独到专研见解。如果你的财运不佳，情感不顺，诸事烦心，原主可添加本居士微信266-82135，一一帮你调节化解。记住微信266-82135。抱抱，我要抱抱。你别丢人呀，兄弟，这么多人呢。他就是不搭理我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现在这段时间变得特别严重。像有一次，前段时间他不是快过生日了吗？然后那段时间我就一直在准备，也没跟他说，本来想给他个惊喜。中午给他打电话，他说他要加班。然后我就买了个蛋糕，然后打了个车到他的公司楼底下等着，等了很长时间。下来的时候，我就躲了一个角口。他过来的时候，我想给他惊喜，然后就从背后用一只手，然后抱了他一下。结果他什么表情啊？转身就一个大嘴巴抽到我脸上去了，特别疼。你能不能长点脑子？我本来是想给他一个惊喜的，结果他给了我一个惊喜，我感觉。当时是晚上10点，我一个女生，我走在路上，路灯也不是多么的亮，突然有一个人从背后抱你，你什么反应啊？我哪知道是你啊？你就这是我估计才那么大。那你希望他怎样？一个人抱谁呀？对，我还得回头，我还得去抱他嘛。你这哪算是惊喜呀？哎呦我的天哪，大半夜的，吓得我魂都快掉了，你不知道。一耳巴都抡过去啊！肯定的，我那是自然反应嘛，我没想到会是他，都10点多了，一般那个点儿吧，他都在睡觉了，你还好意思说我呢？你就是一个没有担当的男人。这就没担当了。不是，他不是体现在这个事儿上，你知道吗？还有什么事儿吗？哎呦，这事儿可多了去了，跟你说，我和我同事一块儿去漂流嘛，然后让他。也是见见我的同事嘛，然后知道我有男朋友，我们一起去漂流。结果到急转弯的时候吧，我没抓紧，然后我就掉下去了。当时脑子一片空白啊，我又想着他要是能拉我一把，该有多好啊！结果他在那上边啊，救命呀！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赶紧救命啊！我当时我也很紧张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因为本身我也不会游泳。最后还是我一个闺蜜的一个男朋友吧，然后他拿船桨嘛，然后就把我给拉上来了。我上去之后，他说：“哎呀，吓死我了，吓死我！我才吓死了好吗？我全身全都凉透了，但我心里更凉。因为上班稍微遇到点挫折呀，或者什么困难啊，给我打电话，哎呀，不干了，累死了啊，烦死了。然后我当时我就只能安慰他呗，你说我还能怎么着啊？然后我就抱抱嘛，然后他就开心了。后来人家怎么说呀？哎呀，我不上班了，要不你就养我吧。当时就开玩笑。当时我到现在为止都想不通你喜欢他什么。当时你给我的答案是说，因为他对你好，当初给你安排工作。所以随后我就想起了男生在这个场上始终重复的一句话：你变了，我还是原来的我。他的潜台词无非是你翅膀硬了。你一个当初农村来的小女生，没有工作，没有落脚点，是我给你安排好。现在你翅膀硬了，赚的比我多6000块，所以你不那么的在乎我，是这个意思吧，男生？是，对。所以这句话恰恰子说明了你们之间的性质不是爱情，是感恩之后的以身相许。说简单一点就是债务关系，他是债权人，你是债务人。一个养尊处优，不求上进，自以为是，口口声声说我认为的一个男生，遇见了一个来自于农村的单纯漂亮的一个小女生，她帮助你，我认为一开始就是有一点目的的，你承认吗？当时没想那么多。你没有私心的成分吗？对于他没有好感吗？你帮他不会因为喜欢他帮他吗？啊，是。那不就是了吗？
当然这也很正常，帮助喜欢的人，但是私心还是有的，希望能够以自己的这一点点优势来获取他的芳心。于是一个来自于农村的面容姣好的小女生接受了这种帮助，很感恩，所以你跟她在一起，但从此你就开始了还债的路。有哪个女朋友会在一开始谈恋爱的初期给她买菜做饭做这个做那个，像个保姆似的？你像一个妈妈一样在伺候着她，因为你内心愧疚。我不是城里人，我是农村来的，所以我想在这儿站稳脚跟，我可能得依靠这个男人。但久而久之你发现这个男生不值得依靠，于是你开始失望了。在失望的同时，你对他的态度也变了，因为你看不到他有任何改变，更别企图像你的闺蜜一样又买房又买车。苏秦老师把你称之为是凤凰女，我认为你确实是求上进的女生，但是不喜欢不应该以身相许。你看，原来是一个恩人，一个应该是感恩的人，闹成这个样子，多难看。而且刚才我清清楚楚地问了你，如果此时此刻也有一个城市户口，月薪大概也就7、8千、5、6千，有房子有车，一心爱你，你会不会选？你不加思索地说我会，而没有说那得看我喜不喜欢。可见在你的心里，追求好的城市生活远远比爱情更加重要。所以从以上的角度上来说，你们根本不适合在一起。如果要说还债，也还清楚了。但我最后我还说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，如果说之前说男生只是一个自以为是、不求上进、懒惰、毫无担当的男人，这都可以改。但让我最可怕的是说漂流的那一段，当自己的爱人很危险的即将要丧失性命的时候，你居然置他于不顾，一求自保。这在本性当中的这种懦弱是很可怕的。你不求上进可以改，你懦弱可以学着慢慢的独立担当，但本性当中这点血性都没有。不要说你14、15岁的一个小男生看见妈妈被欺负的时候都会奋勇向前，你居然在那种关键时刻连手都不伸一个，你太没血性了。这个男人到目前为止不适合恋爱，不适合婚姻。他什么时候开始适合搬出家庭独立自主，他才有资格谈恋爱。慈母多败儿，真是一句真话。